费电还是一直开着费电？原来很多人都做错了，赶紧学起来，能省不少钱。2分钟教你如何省电。一个是不要频繁的开关空调，空调启动阶段的能耗会很高，重启次数多了会超过空调一直开着的能耗，而且空调工作时间越长，这种对比越明显。聪明的做法是尽量减少室内外的热交替，空调不用时彻底断电，合理利用睡眠模式，使用变频空调。第二个呢是南方3伏天又热又潮湿，打开空调的除湿模式，不仅可以制冷，用起来还更加省电。如果室内初始温度较高的话，可以先开制冷模式，等到房间温度下降以后再改为除湿模式。不过北方的大部分城市并不潮湿，开启除湿模式不但不能省电，反而会增加耗电量，应该选择制冷模式。3呢是要养成定期清洗空调的习惯，我们建议每半个月清理一次滤网，一来可以获得更洁净的空气，二来滤网上面聚集的灰尘会导致进气和出气不畅，同样增加耗电量。如何吹空调不伤身呢？还得注意这几个细节。空调开到26度左右为宜，室内外的温差不宜过大，否则会加重体温调节中枢负担。室内的湿度控制在40%到60%为宜，可以在空调出风口下方放置一盆水来改善湿度，避免又冷又干。风向朝上更制冷啊！一般来说，冷空气是向下走，热空气反之，这样呢可以充分利用冷热空气自身的物理特性自然交换，避免冷风直吹身体。可以将空调工作模式设置为自然风、睡眠模式，也可以干脆加个空调挡板来改变风力方向。最好2个小时左右开一次窗，通风约10到15分钟。没有自然风对流的话，室内空气会越来越污浊，容易让人疲倦头痛。最后一条是要提醒家里的老人，因为他们年龄升高，对外界的温度变化不敏感，可能感觉不到很热，容易出现隐性中暑，要提醒他们及时开空调哦。